然后第三颗葡萄，它的位置是在魔恩城城主的身上。啊，魔恩城在哪里？魔恩城在地图下面这边。魔恩城，刚好是在你往后走到这边，要打那个狮子，笨种狮子。那前面的话，你要应该是来这边路上会遇到他女儿，跟他讲个话之后，他女儿会叫，会请你帮他带一封信。你走过来的时候，这边就会看到了。就是来大家跟大家讲一下它的位，具体位置会在哪里。前面这边会有很多怪，就不用管它。哎呦，开哦，没关系，被打到一下还好。他们小型怪很多，至少前面这边要靠自己，要靠自己体术去顶一下。下面就还好，因为下面会有。其他怪帮你打这些鸟人，趁他们在互打，再赶快跑。这边上来就会看到城主坐在这个位置，然后你第一次他女儿请你妈送信的时候，你就跑过来送，送完之后。他会请你去找一把大剑，大剑位置在这边下面。好，我看他们跳下去。我会跟你讲说，哦，魔城里面有一把大剑，好像是这边的宝藏还是什么的。跑过来这边，然后这边有个宝藏，里面就放大剑，然后就可以再回去跟他讲，你再跑回去拿完大剑之后，我是建议先回去做个火啦，先回去做个火，然后你拿到大剑之后，我是建议你先回来做个赐福。然后再跑回去城主那边跟他讲，然后他就会说他回去找他女儿，你再回去一次他女儿送当初送信跟你讲话的地方，你就会看，就会有下一段的剧情。这个时候你可以选择把博尔城主干掉，他会身上会掉葡萄，还有他的武器。但如果你不想打他的话，你就是跑完刚刚那些故事线之后，来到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具体位置是这边是学院门前镇，然后这个是学院的门口，这边有一条龙的左边有个复仇者的破屋。等到你就是跑完我刚帮他送完信，然后触发城主要回去找他女儿的那个故事线之后，你再回来这边，然后城主就会变成邪灵、红灵还是什么的。反正就会来入侵你，然后你把他干掉之后，他身上的武器就会变你，他就会掉他的武器，然后还有第三颗葡萄了。啊、哦，终于死了！来回磨蹭，啊、哦，好累哦！哦，给我一颗葡萄。哎，这个好。思乡骑士起家吧。